大家好，我是群主，欢迎来到我的参数分析节目。今天讲一款比较主流配置的游戏本，来自于红旗的《暗影骑士情 Neo》。那红旗其实也是一个传统的大品牌了，这款机器补贴完之后大概是7900，那这并不是一个很便宜的产品，所以呢，我们就得按照大品牌今年涨价的行情来去看看这款产品的配置到底怎么样。首先请注意一点，你选到的仍然只有一个 16G DDR5 内存的一个版本，当然了，它肯定给你预留一个插槽，你可以后续去进行扩展和升级。屏幕呢都是 2.5K 300赫兹500尼特高色域的，这个屏幕上并没有高低配的差别，然后呢内存上只有一个 16G 的选项啊，就没有什么可选的了。那也就是说大家不需要去花时间去比哪个更有性价比啊，只有这么一个配置。那它的核心性能采用的是酷睿14代的 i7-14650HX 搭配5060的独立显卡，就是非常主流的一个游戏本的配置了。但是请注意的是，它跟之前我做的一款产品情七不一样的是，它是可以跑满性能的。CPU 不用读减的时候呢，最高可以达到110瓦啊，那么这是一个跑得很高的一个算力了啊。然后它的独立显卡5060，请注意啊，是可以达到一个115瓦的这样的一个满功耗，也就是说，这总算是一款满血的5060独显游戏本了，是比它之前出的一款产品性能表现、性能释放是要强一些的。那么当 CPU 和独立显卡同时工作的时候，它的整机最高性能可以达到170瓦这样一个水平。坦白说呢，在游戏本界呢不算是特别高的，因为有很多已经可以达到200瓦甚至210瓦215瓦的机器已经都有了，是吧？那么170瓦只能说对于这个配置来讲，玩游戏什么的工作什么的也都可以满足，只不过它的 CPU 没有办法在同时工作的时候标的特别的高，可能是因为能效的关系啊，它不像用 Ultra 处理器那么省电。当然了，这是一个非常主流的游戏本的一个配置，它的性能是可以接受的一个水平。那么根据大家使用游戏本的经验来看呢，它的更多功率肯定是要分配给的独立显卡的。那这样的话 CPU 就不会跑特别高的功率，因为呢它一定要满足115瓦的一个满血的独立显卡的释放。这样的话，这台电脑就更加适合用于打 3A 的游戏。如果说很多用户呢对 CPU 的算力、性能释放要求的要更高的情况下，你也可以看一看那些使用 Ultra 处理器配上5060独显的那种机器，或者说性能释放可以达到200瓦这样的机器，可能在这个 CPU 的算力上能更满足你啊。但是坦白说，这样的一套搭配14650加上这个5060的满血版的话，打游戏包括一些工作都是可以胜任的。那相比于一些使用酷睿 Ultra 处理器的产品呢，它可能在一些 AI 的算力上，或者是不插电的时候，电池的耐用程度会比较弱一些。也就是很多人说的那种离电续航啊，肯定是没有那些英特尔酷睿 Ultra 处理器的要更好一些啊。那么它在不插电大概也就是用2个多小时这样一个水平，也算可以了啊。因为大概率用这个产品的人，多数还是要插电使用的。那其实呢，它的电池并不小，也给到一个80瓦时的容量，那我觉得在这个机器下是可以接受的一个水平。但是请注意一下，它的显卡模式它只告诉你了双显3模智能切换，但是它没有告诉你是热切换哦。我专门问了一下，是需要重启的。那么这一点稍微有一点点麻烦啊。当然，我觉得在这个价位段这个产品定位来说的话，是可以接受的。虽然说7900也不是很便宜了啊，但是说在这个产品定位里面没有支持到一个热切换也是可以的，反正你就用那个 NVIDIA 那个控制面板去切换一下嘛。那我觉得对于这个机器呢，可能我最看重的还是说能不能把性能跑满这个问题。那至少它可以把这个5060给跑满啊。那为什么呢？是通过它这个散热是吧？它的双风扇散热管这样的一个配置啊，就是能够压得住一个170瓦的一个性能释放。你大概这样理解就可以了啊。它的风扇采用的是一个内吹式的散热设计啊，也是比较好的。那既然说到适合打游戏打 3A 的话，它的刷新率给到300赫兹的一个高刷，那我觉得这个规格还是挺高的啊。它是一个 IPS 屏幕， 2.5K 分辨率刚才已经说过了，最高亮度支持到500尼特啊。那它是一个 LCD 的一个 IPS 屏幕，那我觉得这个屏幕规格属于比较高的啊，属于比较高的，就是今年的比较主流的这样一个配置。那么有的产品可能还会给到一个180赫兹，或者说240赫兹。那么这款是给到一个比较高的一个刷新率的一个规格，亮度，然后色彩的高色域，这些都是没有什么问题，清晰度也 OK。但是啊，它并没有说出厂校准，对吧？大家没有看到这个字样，对吧？也就是说，它并没有一个出厂校色。那么这道工序省掉的话，如果说你工作的专业是对
图像的颜色要求比较高，或者说你要进行调色的话，那这块屏幕的素质可能没有办法满足你。但是对于打游戏其他专业的不需要调色的这种办公，肯定是富有余的啊，是没有什么问题的。那它主要还是用来娱乐的一个机器。那有人说了，那我视频剪个辑是吧？我就剪视频什么的，然后我也不需要去调色，对这个图形啊、色彩的要求没那么高的话啊，其实也是可以的啊，也是可以的。主要是针对于一些图像的设计师，可能这方面是没有办法满足啊，但是打游戏肯定是能满足的啊。好，然后我们接着往下看啊，它告诉你有多种色彩可调，这个灯效是吧？单键 RGB 全尺寸方向键，这我就不多说了啊。你看它这个键盘的排布，还有数字小键盘啊，其实还算蛮科学的。上下左右旁边没有什么别的按键啊，就是让你这个打游戏的手感会更好一些。但是我觉得好像现在很多用这个游戏本打游戏的，是不是都要外接键盘呢？啊，那我觉得可能不是很重要，但是说如果没有外接键盘的话，它给到的布局还算是比较合理的。那我们看到通常介绍键盘的时候呢，应该都捎带着介绍一下触控板，但是它这里没有提触控板，那我估计用的肯定不是高端的玻璃材质了，应该就是普通的一个塑料材质。那么可能对于用游戏本的人来说，他也许都用不到这个触控板，有的人还把触控板给关掉啊，这个东西就因人而异了。但是肯定用的应该不是高端材质了。结合这个产品定位来看的话，因为它没有说嘛，那我默认它用的就是一个塑料的一个触控板了啊。好，就很普通的触控板。那它的 WiFi 支到 WiFi 7，这个规格还挺新的，应该用了一个不错的网卡哈。WiFi 7，然后 2.5G 的有线网口。那我估计后面讲接口大家会看到呢，蓝牙是 5.4 的规格，最新的蓝牙耳机、鼠标、键盘都可以完美的连接，这些东西给的还是可以的。这样一套下来呢，在这方面网络的这个无线连接的规格上算是对得起这个价格啊。然后我们看到一开始我就说了嘛，它默认给到你只有 16G 的内存条 ，DDR5 的5600的频率啊，然后给你2个硬盘位，2个硬盘位都是2280的啊，你默认的你是一个16加 1T 的版本 ，PCIe 4.0 的一个 1T 的固态硬盘。那都是可扩展可更换啊，但是说没有更高内存的选项了。也就是说，如果你想完美的发挥出它那个显卡的性能的话，你可能要自己再加装一根 16G 的 DDR5 的内存，那可能这个成本就变高了嘛。因为为什么今年涨价涨那么多，就是因为内存涨价嘛，是吧？至少是1500一根内存条，对吧？也就是说，你想要一个满血释放的这台机器加一根内存条的话，那你这个价格还是超过9000块的啊，9000多了是吧？那整体来说，如果你觉得 16G 也够你玩的，也够你用的，你能够接受这一点点缺憾啊，等这个内存下来再说啊，也可以，它当然也能玩的，3A 游戏也是可以的，黑神话也都可以啊。好，然后这里说一下它这个外观部分啊，外观材质，颜值咱就谈不上了啊，它只有 A 面，也就是说顶盖这里是给到一个金属材质，其他3面都是塑料的，我就不多说了，咱也不讲究什么质感了，因为它并不是一个高端机器。那我除了刚才说的那个 NVIDIA 的控制面板之外，它默认红旗也有一个控制面板啊 ，Control Center 啊，它应该是预装在系统里的，这也可以进行模式切换啦，有一些快捷操作了，包括那个键盘的灯光的控制，你都可以自己设置一下啊，我就不多说了。接口的部分给的还行吧 ，USB-C 屁股这里有一个 3.2 是 10G 速率的，并且支持100瓦 PD 充电啊，然后专门有一个圆口的啊，有一个充电的一个口啊，专门有一个电源。那么 DP 2.1是给到，这个规格还是比较高的，外接显示器高刷高分辨率的显示器是可以外接的 ，HDMI 2.1啊 FRL 的，那么也是可以外接高分辨率和高刷新率的显示器的。那么没有给到雷电接口啊，因为它是一个英特尔的版本，但是没有雷电的接口啊，略有一点点缺憾吧。但是如果能给一个在屁股这里，其实更完美一些，但是可能是考虑到成本控制的关系啊，只给到一个全功能 USB-C 而已。然后请注意啊，这个全功能 USB-C 呢还是给到侧边的，并不是屁股那里啊，屁股那里只是说给你个 10G 速率，并且支持快充100瓦 PD 充电啊，只有侧边这个 USB-C 是全功能。那么这个全功能指的是什么呢？还可以外接显示器来用啊。那么这个全功能是在侧边的一个 C 口，它也是 10G 速率的，也就是说整个机器是没有雷电接口的，只有 10G 速率的。然后 USB 3.2 真一的 A 口啊 ，A 口给到你3个啊，这个 A 口数量还挺多的，那么可能比较用于接外设比较方便一些，包括你看右边这个2个 A 口的位置啊，也是用于这个外接设备的啊。那么 A 口的速率不是很快了，如果你需要大量的有线传输数据，可能需要大量的导数据，用这台电脑工作的话，你就尽量用这个侧边的 C 口来传数据，能快一点，因为它是一个10G 速率的。耳机耳麦口我就不说了啊 ，2.5G 的 RJ45 的有线网口，这个规格给的还是可以的。其实它不给这个机器其实也能说过去啊，但是它至少还是给了啊，还算是给了一点点高配置的接口，因为很多在这个定位的游戏本呢，只给到一个千兆网口啊，没有给 2.5G 的，所以说这个网口给的还可以，可能也是因为一个配套方案吧，因为它给的那个网卡的水平应该还是不错的。那整体下来呢，除了屁股这里没有给到一个雷电，略有一点点遗憾之外，其他的该给的也算是都给了啊。那么整体接口的状态我觉得还行。
那最后说一下它的重量，它是一个2.41千克的重量，然后电池是80瓦时嘛，那我觉得控制在这个重量也算合理了啊。它肯定不是轻薄本了，不是那种轻薄游戏本，但是在游戏本当中的重量算是正常的一个中等的水平。然后最后看一下哈，正版的 Windows 肯定是有了，但是它并没有说送 Office。没有说送 Office 这个东西，你自己装一下看看能不能免费激活啊？能不能就是激活完之后自动变成正版？他这里没说啊，搞不好是没有正版 Office 赠送的，因为他认为这是个游戏本，更多是拿来玩的，不是拿来办公学习的啊。有没有这种想法我不太清楚，这个到时候你们可以核实一下啊。这个我没有问啊，我在做节目的时候还没有问这个问题，因为这里没有看到 Office 啊，你们可以自己去问一下这个东西。有些学生可能很需要这个东西，可能还是需要问一下的啊。好，然后我们最后看一下这个售后啊，主要零件都可以保2年。有些小零件不是特别重要的给你保1年啊，然后维修的服务方式是送修啊，这个东西红旗也算是怎么说呢？你说它是1线吧，然后可能更接近1.5线，但是它也是一个传统大品牌，那我觉得品牌力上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因为反正我的印象呢，可能我上大学的时候。还是很多同学都在用红旗的电脑，可能近些年来用的能少一点了啊。但是红旗依然是一个传统大牌，所以说我觉得它的售后服务还算是有保障的。然后它这个线上线下的服务都有啊，都是非常正规的流程，所以说没啥好担心的。那么整体来说呢，这个暗影骑士擎 Neo 就给大家说完了。我觉得从参数上来看，如果只是说想用这个机器玩游戏的话，我觉得它的性能表现是没有什么问题的，至少它的显卡是可以跑满的，这一点非常的重要。因为之前有红旗的机器出来，虽然它很热门，但是当大家发现它的性能不是满血释放的时候，就心有点凉了半截啊。那么这款擎 Neo，今年的行情价格是有点上去了，再加上它只给了个16G 的内存条，但是它至少是一个能把性能跑上去的一个机器了啊。它的模具呢，采用的就是一个同方的模具啊，也不是说自研模具，但是我觉得整体的配置给的还算是到位。那么这里还需要补充一点点啊，就是它没有那个人脸红外的解锁，红外人脸解锁是没有的，只能输入密码来解锁没有给这个红外人脸解锁是略有一点点遗憾，解锁方式上就通过密码，甚至说如果你一直放在屋子里家里用，你也不怕什么别人偷你的数据什么的，你也可以从 Windows 里面设置成不需要密码唤醒啊，就是打开机就直接用啊，也可以这么设置。但是人脸和指纹都是没有给到你的。所以说我觉得这个产品在设计上就完全没有给你们去考虑办公学习的场景了，就是告诉你我用这个打游戏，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定位了。那么作为观众消费者，你们要考虑的就是说一个比较好的品牌，然后结合现在的行情，它的价位，你觉得性价比对你来说怎么样啊？这一点是比较重要的。如果是跟一些售后服务比较差的品牌或者说它价格能便宜点，你看看你心里能否取得一个取舍和平衡啊？这一点是比较重要的。那因为只有这一个配置，也没什么可选了，我会把它挂到评论区，你们直接直达就可以了。那希望这期视频对你们有所帮助，可以给我点点赞，点点关注，咱们下期视频再见。